总觉得自己的嗓子干痒不舒服，还动不动咳嗽，这有可能是慢性咽炎。咽炎是咽部的炎症，位于口咽后部。慢性咽炎是指咽部黏膜下及淋巴组织的慢性炎症，常为上呼吸道慢性炎症的一部分。慢性咽炎有多种因素引起，比如细菌、职业、环境、咽喉反流和过敏性疾病等。症状一般表现为咽干、咽痛、干咳、咽部有异物感，这些症状都因人而异，每个人表现轻重都不一样。有了咽炎不用怕，今天教你一个利咽止咳的好方法。这个方法就是在我们的这个地方，脖子这里有一个窝，这个窝的名字叫天突，天突别称玉户，在任脉上、胸骨、上窝正中央，主要治疗气喘、咳嗽、咽喉肿痛等病症，有宽胸理气、通利气道、降痰宣肺之功效。我们每天点按天突，就尽量往里按啊，使劲往里按，每天按上1分钟，那么你的这个嗓子的各种问题就可以得到极大的缓解。关注我，让我们一起学习道家养生秘法，提升能量。